要不要给你唱一段？可以，来，现在给大家来一段。好的，那就是这个是我跟我母亲学的，我就有跟你们来小段，好吗？嗯，就唱我们苗族的山歌。行啊。当妈都盯着的梦的梦，家的能在哪，自在哪，自在呀，风的能在高脚，乐呀多多真个哪，公主公灵那灵子姐呀，莫姐这莫头就来，公主高哪当个姐，姑呀才知着好故作，上桌不拿你的梦的梦，是这样的。哇，真的是让我听得心情非常的愉。